就是人见人爱花见花开的喜剧奇葩小沈阳同学，欢迎。大家好。好嘞好嘞好嘞。小沈阳你好。你好。哎，你没有我想象啊，请说，再继续，一定要再说。我说你太漂亮了。哦，谢谢。我又说谎啊。好看。OK， 是是是，其实我们跟在台下，我看小沈阳，我说，哇塞，你没有我想象的那么高哎，那是因为你的小品地位太高了。没有，我只不过是在我师父身边，就是沾点光而已。哦，真的真的吗？哎，其实你知道吗，小沈阳，我也有英文名啊，你猜猜我的英文名是什么？杨玉英。啊，天哪！难道是杨玉英 ？Mary Smart。本山大叔英文名是什么？乔本山。